听到奶爸在叫自己的花花脚踩2级王的步伐，不紧不慢地走了过来。花花也是很有礼貌，先优雅地坐下来跟大家打了个招呼，顺势打了个哈欠，随后拿着奶爸给的窝窝头便吃了起来。正吃到一半，花花发现椰子又要来抢吃的，连忙用手挡住。奶爸便又给了椰子半个苹果，花花一脸的不愿意，一直在哼哼地叫着。随后椰子便压在花花身上，奶爸趁机又给了花花半个苹果。这次花花马上抓住苹果便塞进了嘴巴。然而叶子也没有发现，花花得意地吃了起来。